小梅。哎，各位粉丝朋友，大家好，记得按赞、订阅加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第一手消息哦。今天要带大家来朝圣网络最像孔刘的人，哎，真的是他哎！我们现在来带你们看一下他的真面目哦。哎，嗨，老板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打个招呼，打个招呼。嗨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是不是那个网络上很红的台湾孔刘？对对对，啊，大家都说我颜值越高，责任越大，就是我。哦，你扛了不少责任。对对，请问今天要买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我们没有买东西，就是帮你做个宣传。没有要买东西。对，那可不可以不要再拍了？我跟你讲，网络上就是有你们这两种人啊。哪两种？哦，一种呢就是像你这一种想红却红不了啊，一种就是像我这一种路边炒菜一夜爆红。哦，就不想红，偏偏却红了。对对对，到底要不要买东西？没有，就是采访一下。才没有什么好采访。帮你广告啊。好了，到底有多少人要来采访？哎，很多很多啊。啊，要不要录影？啊，对对，要要录影了嘛？不好意思，可以开始录了吗？可以。好，马上欢迎来收看我们的《百变智多星》，一起动脑筋。网红真的很厉害，刚刚那个短短的几分钟几秒钟，网络上很多就要转折啊，然后要吸引点阅率啊，那个很多长得像艺人的艺人，比如说像周董的也很多。对啊，那个卖饼的嘛，对对对，像周杰伦嘛，就是周炳伦，哎，就周杰伦本人发 IG 啊，发社群啊，而且那轮胎行都写周杰轮胎，对，他本人自己发文，网友还问说，请问你真的是周杰伦本人？对对，还有更扯，台南夜市哦，有一个啊姐姐，有个姐姐，姐姐哦，姐姐哦，姐姐嘿，卖煎饺的，长得像伍佰老师，然后卖煎饺，结果网友去还跟他点说，老板我要一份球衣狗叫，伍佰很厉害耶。要不要买东西？我跟你说，这些网红真的不得了，不要再纠结于买东西了。你做起来呢，哎，网红市场是越来越大，不得了。就据说啊，之后啊，他们一年是高达到台币6454亿的规模。哇！你知道今天两队一时之选呢？是。他们每秒钟几十万上下。对对对对。啊，人家说十年寒窗无人问嘛，对不对？对。一举成名天下知，红前跟红后的心情一定很不一样。对啊，很多乡民啊，哪像你这么。能撑对不对？对对，今天可以他们好好来跟你请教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欢迎这一对一鸣惊人队，欢迎凯西，欢迎田雅霍，还有赵群。对面一举成名队谢杰林。老谢成名很久了吧？对啊，20年前，长十年前，真的是20年前，好恐怖。但我有个疑问，老谢比较早还是凯西？因为凯西也是我小时候。没有，虎牙妹我知道，虎牙。我小时候无名小站虎牙妹超红。无名小站怎么红啊？你讲错，无名小站四个字有脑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两位都有无名小站。对，他那时候很红，虎牙妹啊。虎牙妹。老谢应该算是当时宅男女神第一代，老谢第一代，你知道有一次我们上节目，全部一票都宅男女神，大家都说我是几年，杰林算是蛮前面的学姐，2005年，那你比较早，差不多，那时候就是还没戴牙套，有虎牙，然后我就养了一只狗狗，我就想说要留念，我就拿相机拍它，就这样无意间上传，那我也不知道会爆红，它这张照片就被传去。对岸，然后又传去日本，大家就说哇，有一个女生长虎牙，好可爱哦，就这样。而且我不是无名小站哦，我是 PC Home 相簿。哇，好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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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那时候那不是我的年代，但是那个奇摩交友是我的年代，对，然后就这样子就爆红了，哇，就开始上节目，很厉害。那接下来也是有一个很厉害的常青树孙生，哦，我也算常青树，每天都有你的新闻，你连送医院都有新闻，而且他们红就算他们自己的频道还会有自己的语言，就每次遇到很厉害就滴，然后搞得一我在做校园一些学生在好久了，滴，这个我自己都很久没讲了，还有什么？我会骗你吗？会骗你吗？对对，好久。他红到连去上厕所都有人要拍照了，就尿尿尿尿，都说哎可以跟你拍照吗？这样，然后靠很近，我说你都尿完吧。
在努力中。很多男生会这样，哎、欸，拍照拍照第几？假的。其实酷炫算出道很早，以前接班人的时候就在两个小朋友在跳舞，他们两个跳舞其实蛮十年前嘞，十年前啊，天哪，也是蛮久了。我从17岁就开始了，哦，那我现在32岁了，哇，也是有点久哦，其实耕耘的很早，对，但是再久还没有老谢久，而且他自己现在网络频道也做得很好啊，然后妹妹也会一起帮忙，对对对对，对啊，妹妹跟他长得很像，是一样漂亮。那雅雅也是，雅雅是，我是在不疯狂那个时候，我都拍戏剧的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我是那种专业被撩，因为我很会那种啊，就是那种怦然心跳，会迎合，我会迎合，对，虽然心里没有想，但是上起来他就打打脸，要假装很开心，然后再放出爱心光芒的样子。那现在跟孙生也有合作吧？因为孙生也蛮会撩人的，对不对？会啊，会啊，这个你是我的马英九，好不像被撩的感觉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 you are my angel。对面也不得了，一鸣惊人啊！对啊，这个老徐也是。刚刚杰林这样一讲，唤起我的回忆耶！我突然想到，我之前第一次红的时候是去参加那个我猜，然后啦啦队美少女，然后当天就是有被那个表特版就是讨论，然后就有人帮我唱《奇摩家族》，奇摩家族。然后后来第二次又尝到走红的感觉是在《超级星光大道》第一届第十名，第十一啦，十一啊，刚好要红的时候，萧敬腾进来这样。然后那时候鸭子嘛，那时候叫对叫鸭子。然后我觉得那时候压力比较大，是因为我们比赛是属于淘汰制的，所以有时候如果那一集他们喜欢的选手被淘汰的话，我只要一打开我的无名小站。留言板就会被灌爆，就会被骂，就说什么怎么留下来是你啊，你怎么还不快点滚啊什么的。但被骂比较红而且好像是哈，第一届女生你算是少，第一届没什么女生，第一届才两个女生。对啊，对，她算是星光之花。我就是被骂骂出来的。哦，对啊，你是算来骂的有道理，因为关注你才骂你。对对，他们是有点爱你。对啊，有爱生恨，爱不到你才骂你，对对，毁了你。对啊，哦，雅虎说要被骂她才惨，她真的那个时候，我也算是被骂。哎，你在骂十足，我觉得时间真的差一点。他当时因为讲叫台湾 GD， 台湾 GD， 你如果放在现在，台湾孔刘都没事。真的，真的是时间差。那他有一个是他的阴影。对啊，也好啦。其实我那时候一开始是班上，然后后来去上康熙，然后就被冠一个这个称号，然后后来就是也是这样黑红这样。可是其实雅货他本身音乐底子很好，因为他当时台湾 GD 出来也进了小燕姐的公司，然后也出了自己的唱片跟单曲嘛。对对对。然后还有自己当制作人。对啊，也有帮忙造曲，是帮他写歌，对啊，而且他自己也有新的活动，要办音乐会，来，是是是 ，birthday， 在5月4号的时候会在后台咖啡举办我的生日音乐会，在4月2号的时候已经开始在全台的全家便利商店跟 KKday 上面贩售，大家一起来祝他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然后这个是我的个人第一首单曲，然后现在已经上架了，在各大的数位平台都可以听得到。他是不得不推出，因为他要回馈歌迷。哦，对啊，因为太多的歌迷在他家门口堵。没有这样，没有这样，2/2强还国际什么？没有，我唯一觉得我被看见的时候，是我第一来台湾第一年的时候，有跟小杨哥一起有那个粉丝见面会，记得吗？在台中。是。然后是我一直以来都不觉得有人看到我。然后我们在那个见面会的时候，我一出场的时候就有很多人拿着我的牌子，对。然后小杨哥就一直说是我砸钱请他，而且要请到台中的林演那也不容易。对，现场有小杨哥的粉丝吗？好烦哦，好像有。有吧，有还是有，还是有，还是有，还是有。我也花了一点点的钱，还有发便当。对啊，也是很输人不输人。记得5月4号，还有5月4号，对，就雅货的生日音乐会，对，可以抢先听他最新的。还有我们赵群的歌，恭喜你们，谢谢。也是要来比拼一下啦，获胜的队伍呢可以获得我们10万元高级家电组，一起来进我们的资格赛，脑力对决，变变变。双方一来一往来请教，新梅毫无戒心乱爆料。他是一位知名的主持人。第二个提示，他有一个儿子。是男生吗？
啊，是是哦，哦，他的节目很长青哦，只是后来结束了。节目很长青，对，他节目算久的哦。你们一定都看过，对，会起重机吗？起重机，起重机，会哦，会哦，会哦，飞哥吗？不是，胡瓜，瓜哥有起重机，有有有，他年轻了一台杜卡迪的哦，好，他讲出来了，好烫哦。大家的是百变名侦探啊，对，每一题出来会给你们两个提示，过程当中大家可以问我们是或不是。OK， 那不只是你的提问，其实对手的提问也可以成为你的资料库。哦，那你要举牌就是可以，就是要回答，直接回答。剪尾刀，对对对，好，这相信两位学姐应该都很聪明，应该知道。两位学姐，我们俩什么综艺单元他们没上过？对啊。凯西也是主持啊，然后杰林也是以前也是封神训练出来的，是不是？反应力都很强。对啊，他都跟那些神经病可以相处。哪几个？最大那两个是不是？还是最大那两个？其实他们在他们身上可以学到很多东西。对，我说其他的，其他那些。对，对他自从那个节目之后，他就转做网络，是不是？对。好，两位请就位。可以问问题哦。嗯。好，然后想猜就可以猜，猜几次都可以。好，第一题，请出题。好，第一题有两个提示，第一个提示哦，这个谜底是动物；第二个提示，这只动物是草食性的。哦，在动物园看到啊？动物园可以。两个字吗？两个字，对。在水里吗？在水里吗？不在，不在，不长，不长。对啦，两只脚吗？不是四只脚，四只脚，不然你会不三只脚？对，我会三只脚，四只脚，四只脚，它是凶猛的动物吗？凶猛，其实它没有像我这么温柔啦。对啊，它个性是算温柔。跑得快吗？跑得快，它的跑步不是它的专长。对，它的时速大概一个小时三十几公里，不快啦，跑得不快。可以猜了，可以猜。不够凶猛，它其实是一种温驯的代表。温驯是 popular 的动物吗？ popular 我怎么哎，就是我知道，就是去动物园大家都会一定会有，一定会来请熊猫，熊猫。没有，有的动物园没有熊猫啊。对啊，熊猫。哎，老谢有没有什么？哦，我是来热门动物。你刚刚想到要问什么又忘记，因为年纪有点大。那忘记人手。我知道我要问的是，它是两只脚着地吗？哦，我们刚才不是说四只脚？没有，那你有些人是两只脚。你说熊有时候会站着。你说袋鼠会是这样子的嘞？没有哎，不太常这样哎。不太常这样子。它其实有尾巴。而且尾巴有带毛的，有尾巴，真的是对啊。可是河马在，来来，请说。河马在水里啊。河马是吃草嘛？哈。对对对，吃草吃草。哦。我们不能提示，我们不能。河马有时候会在水里。对对，所以不是不是不是。超难下，有这么难吗？这样会感觉不难，动物园一定都有。我喜欢大象。你想答？我想答大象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哦，我突然想到而已。对啊，大象哎，忘记，因为大象两个字啊，然后不在，所以它又是那个草食性，然后重点是它很温柔，然后它的话呢也不快，因为它吨位比较大。它时速有三十吗？三十几啊？三十几应该是可以。蹦蹦蹦这样也算快？哎，对啊。对啊。大象。大象。恭喜答对。我没想到。大象动物园。远的地方去想，没有，我以为你们节目会出比较难一点啦，我没想到是这么简单。你看他们长的样子，会出的很难吗？我们看来宾啦，好不好？看来宾，大象就是草食性的动物，其实他们的消化没有那么好。它大概每天吃进去的量只会消化40%，所以千万哦去看大象的时候，不要站在它后面，它会拉屎。对，因为大象两天拉的屎哦。大概70公斤是可以把一个，对，真的，之前有新闻是有人站在大象后面，他屎喷出来的时候，他直接被埋住吗？哎，他是不至于到被埋住，但是他脖子骨折。好大力哦！脖子骨折，大象后坐力太大了，两天七十。那他的喷门很厉害。两天七十公斤，幽门呐，幽门，两天七十公斤是会把一个成年人给淹没，所以他去看医生，他要跟医生说他被大象屎喷到，对，救救我医生，没有草食性啊，草食性，好，大家注意安全，好，恭喜一举成名的一分，可以啊，换
人串啊，换人换人。你刚刚有看到他有多积极了哈？有有哈，会怕哈？可以可以可以。好，下一题，请出题。哦，这两个提示，第一个提示他是一位知名的主持人。第二个提示，他有一个儿子，好多、哦欸，不好意思，这个提示有事情，有男友，好简单哦，很简单，那你不是就是范围很广，我们也不简单的名字就好了，可以可以，吴宗宪，不可能这么简单，很简单啊。哦，好了，徐乃麟，徐乃麟，你要不要问一下？你也可以问说，这主持人男生还女生啊？或者是也有女性的主持人？对啊，也有女性主持人有儿子啊。是男生吗？你说这个答案，主持人是男生吗？是男生吗？啊，是，是哦。他声音沙哑吗？声音沙，那不沙哑有沙哑跟不沙哑有谁？沙哑就是有金姐啊。先生，他讲男生呢？哦，男生哦，对，不好意思，有儿子，有儿子，男生，会骑重机吗？骑重机，骑重机，那个那个太低调哦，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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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吗？是两个字吗？会哦，会哦，是两个字，要打两个字，我打，来来，书生先，飞哥吗？板蓝蓝，板蓝蓝，不是板蓝蓝，不是。不是胡瓜，瓜哥有骑重机，有有有，他最近那个签了，今年去年今年签了一台杜卡迪的，哦，好不好讲出来？胖哦，胡瓜不是啊，啊不是不是不是，多一点多一点，他高吗？身高高吗？哦，身高高吗？应该说有超过170吗？中等，有一百七吗？比小梁哥矮，比小梁哥矮，对对，应该比矮啊，对。可以多问一些，对啊，两个字就对啊。可以问他，比如说关于他儿子的状况啊，还是说也可以啊。现在有节目吗？现在应该演戏比较多。演戏，名字才两个字吗？这已经是很大的提示了吧？而且对，40岁以上吗？40岁以上，对，有啦，他应该跟你算，比我年纪大，两个字还是？他都50了，他说两个字。是警行厅男孩吗？不是，大哥。哎，对耶，你也有儿子。对啊，对，不是不是不是，他曾经有了节目哦，他的节目很长青哦，只是后来结束了。节目很长青，对，他节目算久的。你们一定都看过。对，来，请说。杨凡。杨凡，哎，两个字哦。凡哥有儿子，40岁以上，40岁以上。凡哥有演戏吗？以前呐，以前有啦。他养婆婆的时候算演戏吗？哦，演短剧。哦，不是凡哥。要问问题吗？我猜，我在想，我在答。跟我一样姓孙，孙鹏吗？哦，哎呦，怎么会想到这里呢？因为他有演戏啊。因为演戏啊。因为演戏要有儿子啊。他要哥要问儿子的事情。他儿子最近蛮多的，对。哦，所以你的答案是孙鹏，恭喜答对，恭喜，当然，下课啦，白队，2-0了，怎么办？再抢，没关系，哎，这样子，还会这样子，会不会有点欺负他？我们可以，不会啊，对啊，我们可以招取他吧，来很久啦，一些事情应该也知道了，哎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赵群一有空就环游世界，所以算是见识广，哇，在台湾的时间不多了，对，真的哈，哎，不要紧张，这环游世界他跟我讲，来换我了，出动牙牙，来换我了，我现在没有压力啊，没有压力，你看我没提啦，好啦，不提啦，没有压力了啦，太难看了，来下一题，请出题。好，这个是食物，但它是油炸类。那赵群对我们台湾的食物了解了解哈？它臭吗？臭吗？你是说它吗？不是，食物。哦哦，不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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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两个字吗？两个字，不是不是不是两个字。再问几个字？夜市买得到吗？夜市买得到，夜市买得到啊，买得到。问几个字？问几个字？三个字吗？三个字。三个字，你有问题吗？你有，我现在在想什么问题？我现在夜市很多三个字，油炸类的，夜市买得到没有？它的烹调方式只有油炸吗？烹调方，对，如果以它这个做法的话，对对对，是圆形的吗？圆形的，哎呦，对哦，圆形的，哎呦，打开了，哎呦，哎，打开了。你先来，地瓜球。嗯，为什么是地瓜球呢？对，因为只有油炸，然后是圆形的，三个字，夜市也有。好厉害哦！一定中，一定中。那你怎么不猜芝麻球呢？太冷门了。地瓜球也有，不太好说。
很少双胞胎，但是也是也那双胞胎都是撑车的，对啊，是吗？是吗？地瓜球对吗？哎，恭喜答对。我刚还想炸汤圆，问几个就出来了。那我们那个那个酒厂的千金，我本来想炸汤圆，炸汤圆哦，对，夜市好像比较少，夜市有吗？对，就是咸酥鸡店会有，哦，对啦，对，不会专门有卖。我刚才在想咸酥鸡店上面食材有什么？你像地瓜球，现在有的还有紫色的，对对对，我爱吃。好，恭喜我们一鸣惊人队破蛋啊，获得一个。不好意思，2-1还是一举成名队获胜。在下一个阶段可以有优先的答题权。一起来进入我们的百变大调查。新美幻想的另一半，竟遭他横刀来夺爱。一起喝酒，单独两个就去喝酒，借酒装疯，我喝醉了。你发现你的男朋友跟你闺蜜在一起，他说因为某一天我不小心喝醉，我以为他是你。啊，对，可以这样哦。当然了，哦，你以为梁咏琪那个男朋友本来是我男朋友？啊，我们开玩笑，这扯远了。其实前面都讲的蛮好的，你现在喝醉了。好，大家的题目就是无法忍受另一半跟异性友好的行为，比如说闺蜜嘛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你们的好朋友，他们两个做什么事你真的看不下去了？就是你的男朋友跟你的姐妹，或者是他自己的异性姐妹，然后他们好到什么程度，让你觉得太扯了吧？到底有没有把我放在眼里？啊，懂了，懂了，懂了。那这题你们好像比较有利耶。我是因为我们真有一个经验丰富，经验丰富没有吧？你那天想什么事？以前没有发生什么事跟你吵架，你就看就对了。这一回合是他主打的，对，自话，他把他的日常生活讲出来分享。一定吃香哎，因为他的题目是无法忍受，你不能忍受。对，但如果他range很广，他什么都可以接受，他会想不到。没有啊，他只要想男朋友对象吵架是吵什么就好了呀。对啊，你们是我家长是？代言人，代言人。但是我们现在网络温度计调查前八名，名次越高，分数就越高。可是我们同时有一张 double 卡，如果你觉得这个答案出来，名次一定很前面，你就可以使用。哦，我们就一口气让你要高分，分数飙高，或者是追分的时候也很好用。好。哦，好，那你们主答孙先生，你觉得答案是？我觉得哦，珊珊，你觉得是摸刘海吗？我觉得是摸刘海，帮忙戴安全帽。因为有的时候可能会想说，我载一下，帮你载一下你的姐妹去哪里啊？他好像会帮别人戴安全帽，不是就这样帮他戴？那也不一定是安全帽，开车也可以啊，就帮忙系安全带。系安全带啊？哦，会不会就载你姐妹啊？载有人回家？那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真是的。这是一个大方向，对啊，那你要用吗？比如说你另一半载你姐妹回家，对啊，这明明住隔壁，还调你的位置，有没有？明明住隔壁，怎么载三个小时？哎，去哪里？那就改这个吧，载有人回家，嗯。哎，要吗？这么快就用啊？先不要用啊！对啊，等等，你干嘛一直要急一点？不是，哎，你是业务，你很有，因为你在推销这个，是不是？就是最有把握的。哦，对啊，这是真的。对啊，后面越想会越……哎，我跟你讲，但他不知道答案哦，你们自己决定。我不知道，你们自己决定。要了啦，我觉得他是恶魔的声音耶。是吗？他用业务嘴。对啊，恶魔什么业务嘴？我们等一题先，我们先一题，我们先观望，好，先观望。再有人回家，这个答案有没有？恭喜第七名，机车双载或者是坐副驾，有没有？哎，好险！因为有时候你载他，就是很多人的感情就是搭便车搭出来的，温馨接送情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就是做那个代购，啊，以前不都去五分埔批货吗？她的姐妹就是把男朋友借给她，就最后他们两个结婚，结婚就是等于男生劈腿，然后还结婚。我自己有遇到，我是带我的就是姐妹去认识我现在在暧昧的对象，就那对象来就是也是跟大家当朋友，然后我姐妹就说，哎，这人很不错，还帮大家买单哦，然后还帮大家叫计程车，就因为他叫了计程车之后呢，他就知道，因为他用手机 app 嘛，他都关心大家到家没，后来他就跟我姐妹在一起，因为她也知道你家住哪，对，然后她有知道这些女生住哪，然后她一开始是先以关心的角度说，哎，你平安到家了吗？关心一下，结果后来她就跟
那个。跑了，别哭，别哭，都过去了。嘴边漏跑了，姐妹这样啦，对啊，人前手拉手，对，背后下毒手，好可怕。恭喜获得30分，三十分还好啦。刚刚赵群有蛮多想法，想要让他先主打一下。真的吗？赵群，对啊，他刚刚有蛮多想法。赵群看起来很无害耶。哎，你也可以啊，说你女朋友跟哪个男生啊？你自己的。对对。有没有女朋友跟哪个男生？有做过什么？你没办法忍受啊。单独出去。单独出去，来，我给你看，你要不要用？先不要用。先不要用吗？这分数感觉，我觉得会有哎，我觉得应该有前三呢。我觉得可以考虑一下。好像有前三。凯西，你确定要用吗？你怎么那么 gay？ 出去跟出国是同类的，一样。出国比出去还远，出国还远呢。你说两个人一起去巷口买个卤肉饭，你还说得过去？两个单独出国去日本，出国不行啦。不好意思，我跟你们单独出国好，跟你们解释一下，因为赵群的国际观跟他不一样。他没有国际观，他是一个地球村的概念。对，我们是在台北市的，就很啊，因他是他没有没有环游世界，对的，所以单独出去，单独出去，单独出去，有要用那一个吗？我觉得可以用一下，用一下哈。单独出去哦，他有用 double 卡哦。这个答案有没有？单独单哦，红哎红房过夜哦。那这个就是出国，出国，不出国。就过夜了嘛？谁跟你出去会过夜啊？出国就是同房才可以省钱啊！腐败的道德观念。好，那50分，恭喜，100分了，100分了。没想到率先回家的是你们。我们等一下，后来居上门，还有打起来打满这两样。对对对，因为你还有这个卡。对啊，一起喝酒，单独两个就去喝酒，借酒装疯，我喝醉了。出国，然后再一起回去睡这一整套的。等等等等，有多生气来？讲讲，我讲太气了，这个音。你听不到我讲，到底当初那个男的怎么对你讲？当初我跟他约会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一起，一开始先吃饭，后来真的就出去喝酒。那一开始还是会有点不好意思，当然是要带姐妹出去啊。对，然后之后他们就喝酒，喝一喝就去床上了。所以其实第一个跟第二个都是他的渣男行为。你是真的喝醉了，对不对？我喝醉回家，因为我导航回家，然后结果那个女生好像住很远，那男生也说哦，因为他知道他家在哪嘛，然后就帮他订，就说哦，他我帮你叫车或什么，就太远了，就先带回家里睡。然后同房过夜嘛。对，所以。应该是这个，应该也是我们的。我有一整套的故事，所以我这比较合理。我反过来，下一个就单独喝酒，一到八名先喝酒，对，先喝酒，然后就会过夜，再过夜，然后之后还有很多，还有很多。我讲的是属于真的，喝酒啦，喝酒要用，要，确定有啊？一起喝酒，他有用 double 卡哦，有。这个答案有没有？我单独喝酒第二名。好险哦！其实大家单独喝酒最怕就是酒后乱性，对，而且酒装疯。你发现你的男朋友跟你闺蜜在一起，他说因为某一天我不小心喝醉，对，我以为他是你啊，对，可以这样哦，那当然喽。哇，你以为梁咏琪那个男朋友本来是我男朋友啊？就他开玩笑，这扯又那他是醉，前面有点讲的蛮好的，你现在是喝醉，现在喝醉，录影不要喝酒哦。就是不要单独喝酒啦，喝酒后乱性，而且你怎么敢跟我男朋友出去单独喝酒不约我？对，对，喝酒真的不行，对，莫名其妙，有鬼，有鬼。40分 double 卡将军110，哇，有没有？看到没有？回来了，回来了，对对对对。怎么办？我用女生的角度，女生做什么事我会俩拱。对，就是呢，如果她跟我男朋友讲我坏话，哦。我会不一定哦，不一定要闺蜜吧，就是有一种被出卖的感觉。就说，我觉得你跟他最近是不是感情不好？因为他其实都有跟我讲，你好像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假装关心他，然后但其实是在讲我不好。哦，这种我会气到不行。就是他有两个方向，第一个是说这个闺蜜会把你的一些跟他讲，对，跟男朋友讲，是，把你会说，哎，凯西最近好像跟赵群走得很近，对，你要不要注意一下？然后第二种是他会把凯西跟他讲关于男朋友的坏话，跟他讲，直接。
Jacoby 凯西说你好像不太 OK 什么绿茶，你要大方一点啦。为什么突然聊到这个？哎呦，超快的，我只是点到为止。对，要讲不讲？对啊，然后保留一点体力回家用啊。没有啦，我点到为止，就类似。对，超气！你现在讲就觉得你好讨厌，什么嘞？好讨厌，看来我可以男朋友讲说好了。答案是什么？跟男友说。女正宫的坏话，说坏话，说对方的坏话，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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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坏话，应该不是说话，不是整个包括说坏话，说坏话，讲坏话，讲坏话，对方的坏话，答案有没有？讲坏话，哦，有，可以，这合情合理吧？后面那个说坏话是不是加上去的？说坏话是一个秘密，然后斜杠这样子。而且你的闺蜜怎么会跟你男朋友有秘密？哦，对，这两个之间好像你们有什么联系，对不对？超怪，有什么人与人的连结？对，哎，嗯，啊，恭喜获得四十分，140分，哎，对上来了。我们要来推理一下，因为以刚刚的推理是第二个，就是从喝酒喝一喝就会过夜嘛，那对方我们。对面讲的说讲坏话跟秘密，有秘密，所以代表要有一个场合，对，单独吃饭，然后才能讲秘密啊，哦，对吧？吃，对吧？不然要去哪里讲电影呢？一起没有，我觉得单独吃饭，哦，是吗？所以你的答案是单独吃饭，单独吃饭这个答案有没有？恭喜你，单独吃饭有，如果你说有刻意约的吗？哦，你明天要干嘛？我跟你闺蜜约了吃饭，怎么我不知道，为什么没有约我？通常他因为单独吃饭完了就单独喝酒，对，这是一样，就过夜了，然后又同房，而且还骑机车，而且过夜，对，过夜完就有秘密了，对，出国整套，深深你是不是都这样子？我还好，我就是吃饭然后顺其自然了，顺其自然我喝酒还好，哎，他好像不对，我不对，我就是我喜欢比较你清醒的状态啊，记得的状态，才记得你的好，恭喜140分，140分啊，哦，而且单独吃饭一个字都没有差，对，哦，我觉得。因为你们这个调查有可能会调查学生嘛，就是我觉得小朋友可能比较在意，就是可能在网络上按赞啊、留言这种。哦，网络攻击啊，所以就是过度关心、按赞这样子，或者是一直在跟某个人一直过度关心，对对对，就是过度关心，就是在社群软体上。如果你看到你的男朋友一直按你同一个朋友每一篇的赞，真的会气耶，那这个要怎么讲？在这个社群对方啊按赞，按赞，社群按赞，社群按赞，每一篇呐特别关注了，特别关注了，这个答案有没有？哦，没有，怎么可能？没有。这个不行，哎，梦，好了，我们先看没有，没有，他们是看社群吗？对，没有。我觉得如果是常常讲电话，哦，对，这个也是讨论什么工作的事情。有什么事你问我，你干嘛一直打给我的闺蜜？对呀，他说没有，我想要买生日礼物给你，所以我只好就打电话问他。那算社群吗？还是不太算？没有算电话，电话只有我们两个。亚太吃到饱。哦，现在没有。讲电话是讲电话，讲电话也会热线。这个答案是假，有没有？回答问题一点都不累，自问自答比较让人累。在太阳系当中，质量最大的行星是哪一颗星？最大的行星是那个这群人木星。正确。观音菩萨的生日在农历二月几号？好难哦。这个我知道，我请问19号。正确。很厉害厉害。哎，你自言自语有点多。对对。很累耶。怎么炸掉了？怎么这群人的木星这多了？讲电话，讲电话，讲电话也会出现。这个答案也是假，有没有？恭喜！谢谢你。到底有什么解的厉害？对，对啊，而且有时候会舍不得挂断，啊，就是有时候会一句你晚安，我晚安，然后又聊什么，挂着睡，就放在那边睡。对，当然闺蜜她妈都认识比较久，然后她们好像有很多自己共同的话题。到底是闺蜜多少次啊？她怎么一直有故事啊？对啊，对，因为就是她可能
男生会说哦，我他跟他是不是这个题目他们没有找别人调查，就是找你啊，我排排名这样子，我排的是要去，都是我的故事，对对对，凯西慌了哈，没有，恭喜二十分，160分，是哦，160分，我有经验的，你看那个牙牙牙牙很可怜呢，我都难过了，你一定要答对了，起码打平。好，我们刚扫过这个排行榜，发现有一个很重要的，他们一开始讲的那个波刘海，什么就是肢体碰触哦，搭肩啊，波刘海，或是有时候会摸他的腿啊，帮他拍东西哦，这种都不行，肢体接触哦，肢体接触，你就算有看到脏了，也要假装没看到，要请你女朋友帮他擦，对啊，是是是，肢体接触，这个答案有没有？恭喜你。捏脸会啊，会有些会啊，说哎你好，对啊，变胖了啊，对，说变胖，而且有同哎，我还有那个异性朋友，他会帮女生摸摸头，哎，说你怎么那么不小心，哇，生气了，生气，你男朋友摸头杀，对啊，好，100，现在平手了，160分，平手，表情哎，最后一个关键题耶，最后一个打回原点了，等于重新开始，从零开始，真的难呢。谁先答对这一个，他就获胜了。哇，哎，这真的不好想，因为有的真的太超过，不会出现在选项里，因为那等于太超过就是拖友了，对，直接宣布被分手。会不会是什么拖友是帮忙付钱之类的？还问一下主打，我之前有就是那男生还在我旁边，然后之后突然间闺蜜就打电话给他，然后是你的闺蜜还是他的闺蜜？他的闺蜜，他的闺蜜也算异性好友，就是异性朋友。然后之后已经半夜11点半了，然后他就说他需要他帮忙什么的，然后我就11点半还要帮忙，说你不要搞，就是讨论一些事情。但我就不懂为什么11点半你还要为了他的电话出门，这种算什么、啊？所以他就抛下你去找对方，对，就去找他，然后到2、3点才回来。我真的有姐妹是她的，就是也是闺蜜，然后她闺蜜就传讯给她的男朋友，就说我觉得我现在跟我男朋友吵架，我很伤心，你可以陪我来聊天喝酒吗？丢下自己女友去安慰别人女友，对，哦，想说关我什么事？对，叫你去，然后你就真的去了。哦，那这个应该怎么说？随抠随到，随抠随到，随抠随到。哇，这个答案有没有？恭喜第四！哎，这个没水准的，把我的丢在家里。太生气了，水到，然后说秒读秒回，秒读秒回。我觉得，如果你今天你们这一队赢了的话，是雅雅一个人的功劳。真的，雅雅的心酸，故事，心酸。20分的差距，哎，这是应该节目开播以来差距最小的。好紧张哦。好，那么恭喜一举成名队180分获胜，感谢我们的这些导演，进入百变终局之战。好，先要跟那个一举成名队讲了，因为我们10万元家电大奖有新的奖品。对，今天获胜可以得到 AI 智慧冰机，哇，很想要，对，还有钢板变频3层冰箱。总价值超过10万元，通通都给你们。哇塞！对，但是我们今天也有厉害的关主哦，因为刚孙生还以为我们两个是关主，不是。关主非常厉害，首先第一位是国家高考营养师方慈生营养师，大家好。接下来是一电视当家主播廖世祥主播，大家好。如果我们两个是关主的话，应该每一集都会送奖品。对，而且我们俩如果是关主，这3张技能卡也可以不用秀，也可以不用了。但是今天关主非常厉害，所以跟你们讲，有 bonus 3张技能卡。第一个是时间暂停，哦，你可以暂停让自己喘一口气。第二个是强制换人，强制换人。希望你们抽到这一张，因为如果第一棒是孙生的话，哦，你随时举起来就可以换队友，我觉得换队友上来打。哎，我们的孙生很强哎，对，但下一位你要是我啊，对，而且。我们换人的时候时间是不暂停的，我觉得立刻这样子要考虑，因为我们是2队各99秒，你答题的时候就一直在倒数，你只有答对的时候才会帮你把时间冻结住。那最后先归零的就先淘汰了。那我们还有第三个叫关主连打，因为关主太厉害了，所以你如果遇到题目不会的话，你秀出这一张，你那一题你可以不用回答，那到他们的时候他们要答对2题，这个好，所以可以耗掉这张，好赚哦，还来回10几20秒，对啊，等于还 pass 掉吧。但你讲那么多，你们以为你们每一张都有吗？哎 ，no， 只有一张，这样抽的，这一张都抽的，对对对对对，哇，这一张，
我的运气很好，我来抽。你抽，我抽吧。你抽，你扛。抽这种东西都运气很好。来啊，相信你哦。那如果强制换人，你就第二棒喽。对，这张好了。确定。嗯，太强。真的假的？不要，你们讲这种话，你不是强制我，你会傻眼哦。我们一起看，一二三。啊，好像还好。平庸平庸，这个还好，就是三张里面最弱的一张，也不错啦，肯定是最弱吧。但我跟你讲，我们其实在15到20题的时候，官方会帮你们暂停一次，所以这可以让你去参考。你如果前面觉得就先用，就有点卡卡的话，就赶快用，就休息一下。对，可是也不能换人，那你就用嘛，没关系，休息呀，休息一下，我们会上来帮你聊个天。对，时间暂停可以暂停多久？你可以暂停一下，你稍微头转啊，然后跳唱歌，跳子有暂停，休息吗？冷静一下，休息，更加更紧张。我们15到20题有一个官方暂停，那个时候可以换。换人的话，哦，那时候可以换，那也可以不换，也可以不换，对对对对对。杰林，要换要换，加油！是不是？我们打算一题用到底，就是你了。不可能啊！你看别的节目拿第一名哎，可是你饱读诗书哎，我没有，你这么长的经历，我都出写真书，没有饱读诗书。对啊对啊，有点怪哦。好，我会努力的，持之以恒。先答题啦哈，老师请出题。意大利国旗由哪三个颜色组成？那个什么，绿白红，正确。在收讯不佳的山难当中求救，应该要拨打哪支专线？112，正确。在太阳系当中，质量最大的行星是哪一颗星？最大行星是那个这群人木星，正确。牛番茄是食物当中六大类的哪一类？蔬菜，正确。哥本哈根是哪一个国家的首都？哪个国家首都啊？那个是什么？怎么办？打保龄球满分300分，总共要用几球呢？总共几球？12，正确。台北101地址是在哪一条路上？信义路，正确。三义乡、三星乡、三湾乡，哪一个位置最北？哪个最北？乱猜。三光。下一题。台湾租赁车车牌是哪一个英文为开头？F， 下一题。牡羊座的守护星是哪一颗行星？土星。下一题。观音菩萨的生日在农历2月几号？好难哦。这个我知道，我什么？19号。正确。好厉害厉害。常见山菜或猫是属于哪一类的植物？蕨类。正确。在少林足球当中，铁头功是谁的绝技？这大师兄。正确。台湾全国高中棒球大赛又称为什么旗？pass。 下一题。在 DC 电影当中，小丑的发色是什么颜色？绿色，正确。河豚、海豚、水豚，何者不是哺乳类？河豚，正确。圣经创世纪描述神在第几天创造人类？第六天，正确。台湾人称粉红超跑的神明，他的庙宇位于苗栗哪里？苗栗。下一题。在日本文化当中，猫代表什么意思？猫代表暂停，好暂停，好暂停，暂停，哎，你自言自语有点多，对，前面答的，但前面很帅，对，很累耶，对啊，被抓掉哎，怎么这群人的木星这多了？质量最大的行星就是木星啊，太阳系当中，这压力好大，脑袋很痛，烧，对，哎，可是第一题意大利国旗的颜色绿色、白色、红色，你有扛住那个压力啊？对啊，反应也很快，马上就知道，嗯，对，观众怎么那么厉害啊？他们为什么脸不红气不喘啊？他们都是真的都是太大，一个博士一个硕士。但是他们也有一题 pass 的。对啊，全国高中棒球大赛，就现在有在转播的黑豹旗。黑豹旗。对，2013年就开始了。它赛制就跟甲子园一样，所以就有点像台湾的甲子园。对，黑豹旗。哎，其实孙生也是，你是本身是基督徒还是道教？我基督徒啊，但是我听长辈以前里长都会讲这些。里长。你长广播，因为他知道菩萨的生日是2月19号。2月19号，对，因为观音菩萨跟19号很有缘，他是农历2月19号生，6月19呢得道，然后9月19是出家，都是19，全都19，对，跟19很有名。那像你基督徒，刚刚有一个说神不是创世纪受难嘛，对，那第六天呢就是制造人嘛，啊，所以第七天就是休息日。哦，白沙屯不是在苗栗？对呀，还有粉红超跑的神明，就海线那个白沙屯。
露营的时候，其实最近就是白沙屯要开始起价、嗯，差不多了，3月18起价。因为跟我们官方站差不多，那要不要去看？啊、哦！要！我看你运气很好，接下去等一下再换。不行啊！真的，我没了。姐姐，差不多，我没了，我没了，我上来了，看不下去了。这边就可以换了吗？还是等一下才能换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现在可以换。好，换半。换半。对，换半。没关系啊，因为关主还有63，你们应该不会赢。没关系，不要有压力。参赛奖，他还有63秒。对，关主先答哦。关主先，我没了。好，老师请出题。今年荣获奥斯卡最佳女主角的演员是谁？艾玛·史东。正确。别名佛头果的水果在台湾通常叫做什么呢？释迦。正确。雍正皇帝是康熙的第几个小孩？第四个。正确。迪士尼迄今最卖座的电影是哪一部？迪士尼最卖座的狮子王吗？正确。龙山寺是台北市哪一个区的知名庙宇？万华。正确。高铁标示三节自由座为几号到几号车厢？十到十二。哎，对。哎呦，姐姐，我怎么刚以为要在录音呢？想说怎么突然按下来？我现在好像已经到了。好厉害，好厉害！他都有答对耶。对，姐姐，对，姐姐，漂亮，厉害。第一，他刚刚想比较久了。迪士尼现在最卖座的电影是2019年的《狮子王》真人版。其实人版在2019年《狮子王》之前，本来都是《冰雪奇缘》《冰雪奇缘二》嘛，14亿票房啊。其实以这种电影的票房来看，就时间越后面的卖，一定是越卖座。对，因为票价也跟着高。跟着往上。对。其实杰玲也蛮厉害的，很厉害，起码命中率都很高啊。对啊，佛头果就是释迦。释迦。对。是。好，但是我们关主还是很厉害，以48秒获胜。来，我们这样输了。对，没了，因为关主还有48秒啊。对啊。你们为什么他们有这么多秒？关主48秒，这个算是惨败。真的吗？不是关主惨败，是你们惨败。我们对，可是我们已经很快，怎么会是惨败？惨败，因为中间可能啊时间太长。你在那边干嘛？你还不行，你最多花了3秒。不行，那效果做满。但是他不一定，不见得是效果，他就是要真的，他才可以帮助。啊，帮助他。对，有有有。因为其实当下就是很慌哎，在这边会很慌。对。而且没有之前要停，有之前有上过。有。上次是9秒。你说输关主9秒。对。你看到？应该是差9秒，那下次再有下次再我们练习吧。哎，当然两位的活动要不要再跟我们介绍一下？是我5月4号在后台咖啡会举办我的生日音乐会，那再请大家多多支持，谢谢。恭喜！然后我的个人第一首单曲已经在数位平台上可以听得到了，叫 Go On， 希望大家喜欢。好，谢谢两位热情的参与，谢谢。谢谢朋友们您的收看，我们百病之多心，一起动脑筋。